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好，今天我们聊点什么呢？今天我们就随便聊聊吧。好。上次就是我们发的那一篇讨论 Works Down，就是他们扬言要驱逐800万移民嘛。就是评论区里面有很多质疑的声音。对，有一个他就是说，就是他们如果要驱赶这么多移民的话，那在西班牙这些本国人不愿意做的工作，那都谁来干呢？肯定到时候会引发很多就是社会的动荡啊之类的。其实这个移民啊，就美国是一个最大的移民国家，对吗？然后我们也看一下，就是美国现在针对这个移民的态度，对吧？就之前的话，就是移民敞开的时代，都是说啊，这些移民过来能够做一些就是本国人不太愿意做的事情。对啊，不然的话，如果没有人这样说，那谁愿意让移民来呢？就是这些政党他提出这些提案的时候，都是需要最后人民要同意的嘛，对吧？那么问题是，现在最直截了当的就是，我就问你，你觉得什么样的工作是本国人不愿意做的？这些移民，比如说他们来之前，就这些移民都没有来之前，这个国家瘫痪了吗？这个国家也在运转得很好呀，而且这个国家就是不光是西班牙，就整个欧洲或者美国什么，在过去没有大规模接纳移民的那些年代，他们经济也很好呀，社会也很富裕呀，对吧？所以说什么啊，移民来了，然后走了以后，这些国家运转不下去了，我觉得这个没有这个逻辑。因为人家本来就存在，不是说你这个移民过来一起创建了这个国家，对吧？你说美国他还能有这么一点说服力，他说是美国，说美国本来就是很多移民一起创造一个国家，对吧？就是一个移民国家嘛。对，但是你像现在的话，你说像欧洲啊什么这些国家，你说他移民走了没有工作了，这个本身人家国家就之前就很富裕很发达，对吧？第二点，恰恰是因为这些移民他来了，其实他抢了这些本国人的工作，并不是，我觉得并不是本国人不愿意干这个工作。我们就举个简单例子吧，我们就说扫地。对啊，扫地，你觉得你愿不愿意干扫地？你不愿意。对，你不愿意，那为什么你不愿意？很累啊，这个活。很累，很累。那我就问你简单，给你1000欧元一个月，你干不干？不干。啊，2000欧元呢？也不干。5000欧元呢？5000欧元可能会干吧。对啊，1万欧元你肯定干，对不对？因为他本国工资，大家的工资都在比如说2000欧元。那你说2000欧元，我愿意干医生还是我愿意去干扫地的？那肯定是干医生了。那我就干医生，对吧？对。那如果说，就是我做清洁工，我能赚5000欧元，我也干呀。有的医生赚不到很多钱，他愿意干，他也来干呀。就是我们可以说，那他不可能给你5000欧元呀，扫地。没有呀，不可能给你5000欧元的原因，就是因为有这些移民呀。就是有移民，他愿意干更便宜的时薪来做这个事情。他觉得我1000欧元我也愿意干，500我就干，对吧？非法移民可能更便宜，去什么很多这种店里面，他就是不交社保的上班的，他觉得我赚更少钱，有吃有喝的我就愿意干。很多这样的人呀。对啊，那如果说这些移民他没有了，就是他们留下他们自己的原来的本国人，他说谁愿意干这个苦一点的活，我愿意多出点工资，那是不是这些本国人就业率就提高了吗？对，他们的逻辑是这个呀，所以说这个不会导致社会的崩溃啊什么的，这完全是瞎扯。对，就只能够说啊，这是我觉得一种自我安慰。你觉得呢？我觉得你说的也有道理。对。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在说，他们要驱逐这么多移民，就包括合法移民，这个是违反了就是现有的法律的。其实，美国啊，我也要提到美国了。美国在那个去年，就是川普竞选总统的时候，他就说了，他说，如果他当选完以后，
他会执行就是最大的，就是对这些罪犯，因为川普他对，川普他其实把这个移民就已经罪犯化，他就不说这些什么移民了，他就直接说那些很多人是罪犯什么。那他指的是非法移民罪犯？对，就是他肯定就是你要问他，这个移民是你说的罪犯是非法移民还是合法移民，他肯定说是那个非法移民，但他也会说，哎，有很多人通过了一些不当的手段，他也变成了合法移民了，但这些人也本来也是罪犯，对吗？那么就是他在当选这之前，他就说他会以最大的力度驱逐，然后他真的就当选了。当选了以后，这几个月其实他现在的这个执行的力度远超过他说的那个时候。他当选就是一开始的时候，他只是当时的目标是每天驱逐600个还是多少？现在已经的指标变成了每天3000个。就他们 ICE，他们移民局什么那个什么 ICE， 就这些移民已经包括什么人啊？就比如说，非法移民，对吧？非法移民就是指那种从那个边境偷渡进来的，对啊，这个是他们其实我们所有的人逻辑里面应该觉得就是这群人，对吧？对。然后还有什么？就是签证过期的，本来签进入旅游签啊，或者商务签，反正各种签证，就你本来这种签证其实过期的，在律师都会认为这个是不属于非法移民的范围，只是违反了什么签证条例啊或之类的，对吗？对。但现在这些人也全都给你全部先抓进去，还有比如说像那个什么以前一些什么学生啊。就那种留学生有一些留学生他们在就是一些比如说像以色列什么那些问题里面，他们会有一种就不同的政治见解啊，或者反对啊，或者什么，他也是外来的，就他不是本国人嘛，他是外来的，然后他们这些人啊，也算在这个目标里面，还有就是那种原来已经在就是美国待了很多年，什么25年的什么餐馆老板啊，对吧？或者说生了孩子，孩子已经变成美国人的那些人啊，就这些人就全部都算在里面了。而且最近他们通过了一个大而美的法案，就又增加了很多预算，增加了很多人，就他在这件事情上投入的精力钱是不遗余力的，不遗余力。然后还是成倍的在增长，所以说就是，当然这个是一个美国的情况啊，但是欧洲啊，我们说，川普他现在的很多的这种对移民的这种政策，其实在欧洲，像法国、德国，包括西班牙，对，很多这种右翼的党派，他们是很支持的。对，而且川普本身就美国，他作为就是民主国家的灯塔，对吧？是的。那么他现在是共和党执政，共和党就是右翼嘛，对吧？对。那么就是在欧洲现有的一些国家的就是执政的政党里面，你比如像西班牙是左派执政，对吧？意大利已经变成右派执政了，那么川普他显然就是他本身，第一任期的时候啊，很多那个欧洲的领导人啊什么就评价他，就是不喜欢这个人啊或什么。其实很大的一部分原因也是因为他是属于右派执政的，但是这一次，就是现在这一次，他又连任了，不是连任，他又重新就是当选了。对。当选了的话，那么他也会推动，就是跟他比较思路吻合的、价值观吻合的政党，对吧？对。就像那个意大利的那个女的总理，她去访问美国，川普就表扬她呀，说他们很聊得来呀，对吧？然后你像比如说法国的总统，去那个川普对他的评价就不高，对吧？所以就是这个就是一个
一个问题，就整个世界的方向它会向右转，然后方向向右转啊，这是就是政党他们去推动的问题。还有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你比如说，其实大部分的欧洲的年轻人他还是比较支持民主的，但是有21%的人表示，他说在某些情况下面，他们会更喜欢威权政府而不是民主政府啊。这个是年轻人哦，这个很重要。为什么？因为如果你只看数据，你说啊，只有20%的人支持，那个什么威权的，对吧？但是你别忘了，这是年轻人哎，就还有很多老年人哎。大部分的老年人、中老年人，大部分的人是比较偏向右派的，对吗？对。那等于是年轻人就原来支持民主政府的这些就变少了啊，这是一点。那为什么呢？这个是内部和外部都会有的问题。这个因素是内部和外部构成的。你比如说像外部你比如说像那个美国，对吧？美国的方向的转向，还有美国他们执行的这些政策，那年轻人就觉得好呀。比如说现在美国这边 ICAE 在这样子去抓这个非法移民或者驱赶非法移民，那欧洲这些年轻人觉得好呀。他说你看我们为什么不可以，他们为什么就可以呢？他们为什么就做到呢？我要求你们下台，我要重新我们支持那些人，对吗？就是这是就是他们觉得这是属于时代的潮流的，就是在人家这么做了，就你不管是喜欢不喜欢，美国它毕竟现在是世界第1强国，那么大家会觉得这样做是对的，对吗？对。还有就是内部的，我觉得就是你像非法移民或者说移民对他们产生的一些影响。其实老年人本身，你说他们支持那个右派，他们反对就是移民或者是非法移民，那老年人平时也会给年轻人灌输想法呀。当然，可能老年人他觉得这些想法在过去那些就是很开放的年代的时候，很接受移民的年代的时候，左派执政的高峰的就是怎么说那个叫高峰的时候。高光时刻的时候，那个时候的年轻人他可能就觉得你这老年人在瞎扯，但是现在情况那么多年过去了，对吧？工作机会，就像前面说到那个问题，大量的移民愿意更便宜的，比如说去做这个事情，这种竞争是他本国人他很难竞争的。对。还有就是移民过来做的很多，比如说，像比如说之前那种什么强奸案呐，这些案子可能比例不是那么高，对吧？就是说可能大部分的移民还是好人，没有干这么不好的事情，但是媒体会放大它呀。你比如说德国发生一次，或者哪里发生一次，或者有人说在英国有多少个人，可能本国人的犯罪率更高，但是这种事情媒体就抓大了放大了讲。那对年轻人心目中就觉得，对吧？对。还有就是，如果同样的发生这种犯罪的事情，那人家肯定觉得你是外来人，这个不是一个说就是道理啊，这个是一个人性决定的，本身人就主观上，就像我们自己家里人，2个小孩同样被打了，或者要去救，你肯定救自己的小孩，这个是我觉得大部分的人会这么选择的，对吗？对。那么这种因素。内外的因素，都会造成就是年轻人他就越来越支持向右的这个想法。那么随着这种时间的推移，就像之前只有20%，现在变40%，很有可能再过1-2年，或者说俄乌战争再打下去，或者什么别的什么原因，物价再涨了更高了，那他的这个支持率就越来越高了，那他们就可以推动改变法律啊，对吗？因为现在的其实不停的还是有移民或者非法移民，就是跑到欧洲来，这个数字是每年都在以翻倍的数量在增长。这些人一来以后，就是要花钱的，对吧？
你说他们要看病吧，要吃饭吧，你要为他提供人力去解决社会问题吧，都是在花钱的。就像这两天，英国和法国他们那个首相见面会谈，他们就签订了一个什么英吉利海峡什么针对移民船的方案。希腊这边已经停止接受那个难民，他说3个月啊，然后他们之前也派了那个军舰，不是警察什么船，是军舰，就出动军队了已经。对，出动军队了，跑到海上去就是那个防止移民就是登陆。所以就是其实每一天，就移民这个问题已经在欧洲变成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他们都不停地在关注，对吧？而且还有很多是文化上的问题，我们前面说到的，就是你内部的问题，文化也是一个问题。那有很多人他的文化就是不一样的，你要他一下子完全的融入进来，也是很难的，并不是说人家移民不想做到，或者说他们做的工作不够，但就是不容易这件事情。那文化上如果又起了冲突，对吧？这个都会造成的。还有就是大家觉得他们提出的这个倡议只是说要驱赶这些非法的移民，而不是就是已经合法的或者是出生在这儿的移民。这其实就是一个法律层面的问题。对，前面川普就美国这一边也是的，他一开始也说只是要找那些罪犯，但是慢慢的他其实这个执行的时候，当然也不是说最后那些人什么合法的全部会被驱走，但你看他们现在先把你带走呀，就 IC 比如说那个什么25年的那些老板啊，或者他曾经发出递解令的那些人，就有个老板不是待在美国25年了吗？或者很多人都是的。其实他抓了很多人，很多人当中就是只有40%的人是穿越边境来的，60%的人都不是。这些人都是可能别的什么因素，对吧？他们换句话来讲，就这些人也不是罪犯。对，其实我觉得不要去把它简单的分为说，非法移民和合法移民，因为非法移民和合法移民只是一个法律上的一个词，就是说你如果在采访问题，你说你问一个人，你说你赞成驱逐合法移民吗？他心里他嘴巴上肯定说我不愿意，因为什么？因为这是一个就是人性的问题，是个良心的问题，人当然愿意光辉的一面，但是本质上的问题是什么？本质上的问题就是移民的问题，移民的问题已经就是严重的影响到了这个社会的问题，就是他们觉得啊，不是我觉得啊，我也是移民，对吧？就他们觉得移民的问题已经本质的影响了。就我问你一个很简单的道理，比如说我们自己看到的或者我们了解到的，你说就说我们自己吧，你说我们来这里，你是说你要来奉献吗？还是你想获得一些什么？就你肯定觉得这里好啊，你才会来。就你不管是现在你觉得好不好，或者你当时是觉得好，你才会来的。你不可能说我觉得这里不好，我要来，对吧？这是第一点。我认为大多数的移民还是想过来，就获取些什么，对吗？不管说是从福利的角度，还是从什么学习、什么教育的角度，还是说什么赚钱的角度，对吧？那大部分的移民来的时候是，可以说是没有太多经济投入的，因为它有很多种移民的这种规则，对吧？像美国那种就走进去了。那就算是少部分之前说的那些什么买房子那种移民，投资移民，对，投资移民那些人很聪明啊，他投了这些钱，他说不定换个什么想办法又给他赚回去了，因为那些人本身就是他的思路是赚钱的思路是超过普通人的，不然他怎么会变得有钱，对吧？对。第二点就是像这些人，你别看他买一个什么房子就要花这个钱，他这个移民的规则上面是你买个房子可以来一家人3代，对吧？对。很多人就那我正好有这个实力，有这个钱，我就3代全部来了呀。让我3代全部来了，我3代
一起拿了福利啊，或者占用了资源呢？这个它是一个赔本的生意啊。本来人家可能想的是，他们是按照他们的就是思维模式，他们来就是制定这个规则的。他觉得就是比如说你有1个亿，你才会考虑花50万欧元来办理这个东西，或者说你有就是5000万，你才会考虑有50万。那你拿了50万买这个房子或者投资，其他你还有4000万，你可以来吃喝玩的，来再带动我的这个消费，带动我的这个社会经济的收入，带动就业岗位，对吗？但现实的情况呢，很多人可能只有这个50万，或者稍微多一点，或者他还没有这个钱，凑一点，然后就跑来了，然后他就开始工作了，因为这种投资移民是可以工作的呀，对吗？但他也很难找到工作吧？什么？他刚来，他语言也不会，然后他也不了解这个社会，所以就是这个问题，就是他要的钱少呀，这又不是回到前面说的了吗？他要的钱少呀，他要的钱少，或者他只做他自己移民的族群的人，那他等于又变相的，就是带走了这里的工作岗位。本来比如说他来一个投资移民，比如说我开一个餐厅，大餐厅，我应该雇佣本国人，比如说5个10个，增加他们的就业岗位。但现实当中你就看吧，别说是这个什么投资移民，你就说在这里已经做生意做了几十年的这些移民，他们部分用的就是他们用的本国人是很少的呀，他们用的基本都是要不就是他们自己的移民啊，或者要不就是自己家里面人啊，对吧？就说白了，这个政策没有带来正向的推动，甚至还有很多人是偷税漏税的。所以就是不从就是合法移民还是非法移民这个角度讲，就整体的它这个情况现实是这样子的。那现实是这样子的，就是人家这个他搞不动了呀，就是他的想法是好的，他本来也有钱，他做出这样的一种方案，那种方案，但事实上运作，你也不能说是完全是钻空子，就现实情况是这样。就我觉得他们的思维方式是按照自己的思维方式来定制的，他没有想过就是其实这个就可以说是一种文化上的不同，对吗？是的。对啊。那你觉得他们如果真的要驱赶这些移民他们能做到吗？就他们有这个能力去执行吗？我觉得能呀，因为你像现在美国这边，就 ICE 这边，它本来说是1天600个，现在已经变成1天3000个了，并且所有的你入境什么的，就完全的那个很严格的审查。然后呢，在边境这一边，就是川普也一直说的嘛，说他们政府白宫也一直说啊，我们现在有多少个人再从边境进来，就这个数量少了很多很多，是暴牙式的下跌。那现在没有人敢去了。断崖式的下跌，对吗？那这才是他只做了半年。然后接下来还有3年半的时间。而且这是一个趋势，就像左派一开始开放移民的这种态度，它也是执行了10几年的。就像你说房价下跌啊，或者说经济变缓啊，所有的这种东西都是趋势性的，它不是说今天1天能够做到，但是它的方向转变了，有可能是1年，有可能是2年，有可能是5年，但最终它是能做到。至于你说花多少时间，这个不知道，对吧？或许也有可能他们找到了平衡点，比如他们执行到了一定的程度，经济的这种回暖，比如说，他们执行了，比如说几年，然后现在他们口袋里又有钱了，又变得富裕了，这些活5万我也不扫地，你找别人来，对吧？那不是5万，是5000欧元也不扫地，你找别人来。对。那到了那个时代，他可能又会再重新的去开放，去接纳很多新的移民来从事这个事情，对吧？就是移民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两头的，就要不就是他当时说，你过来能
干一些我们不愿意干的工作，对吧？那么要不就是说你过来能够就是消费，大量的消费，带动经济的发展，或者你雇佣我们，对吧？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他的这个富人的这一方，带动消费的这一方，它的门槛又不高，它也不是说拿个什么，像新加坡，就是你完全要靠投资移民，就好像要2亿还是多少，就人民币啊，就是它这个门槛拉得很高，对吧？我觉得他们就是新加坡，他就研究这个问题可能会比较深刻，研究的比较透彻。对，你说你一个50万欧元这个事情，就是太少了，对吧？他如果说5000万欧元，那可能他来的就是净值，就真的是很高的，能够带动的，对吧？对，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你自己怎么想的？我自己怎么想的呀？对，就你不要被那些人带思路，你就自己看看你自己的想法，就你真实的你自己觉得。我觉得就是我其实是比较认可他们说的我觉得不太可能就是去驱赶那么多移民，但是就算是他们要驱赶呢，那我们也不会留在这儿了。对，我知道。就算是他要驱赶非法移民不驱赶合法移民，我觉得那整个就是社会的舆论，不是他要驱赶你的时候，你必然是非法的，明白我的意思吗？他不会说我就是要驱赶合法的移民，不可能他这样说的呀。只是他执行的当中，可能你就他换个说法，也不是啊，你肯定有问题啊。就是他要找你问题很简单啊，你不可能没有问题，对吗？你比如说那些做生意的，他没有偷过税漏过税吗？他要把你每一笔都查得很仔细，对吧？那你就是有问题，有犯罪了。或者说有很多人他去就是申请拘留，他之前已经比如说被什么怎么说呢？就是有些人不是本来就被说你要离开的嘛，他们后来又找律师又去搞什么的，后来又拘留又出来了，对吧？或者说他查核你地址跟什么你的登记，比如说有的人他在这边上班，但是他登记是在另外一个地方的，就这种事情他就是要去完全的去查证你的话，你是很难的呀，你是很难的呀，对吧？你现在想，包括很多人想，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我也能理解，就这是一种就是短期的看问题是这样子的，但是就是如果你长期的去看这个问题，就像我很多年以前我就说这个房价的问题，我觉得中国的房价它肯定不可能永远这么涨下去，但那个时候很多人都会觉得就是会继续涨呀，他觉得永远会涨，对吗？但现实你看现在就是慢慢在跌了，当然它是需要一个周期的，对吧？好吧，我们要不就先聊到这里，我们带他去玩了，好，他已经按捺不住了，对，是不是啊？